粉丝寄什么养什么。今天有个鱼友有个粉丝，真的连人带鱼一块儿给我寄过来了，太生性了。你还走吗？可以不走。你的妻小真的不会介意吗？都处理好了呀。你说这是真的？这啥鱼啊？你拿的？哎呦，你帮我一下啊！蝾螈吗？魔神，啥叫魔神啊？雷龙的一种。小铅笔的爸爸。你哪一年啊00。养鱼血脉觉醒了。哇，这鱼怎么是红色的？你没发现这个特别像那个小铅笔吗？哎，我小铅笔呢？下回去了吧？是不是特别像？云南辣条。云南辣条，过水吧。讽刺的鱼，讽刺过吧。天天手机上看，你来嘛？这回看上现场的。满足粉丝。他说这个鱼有1万多块钱，真的假的呀？我怎么觉得有这么贵吗？有没有养雷龙的粉丝？出来了吗？出来了，出来了。鱼呢？在哪里啊？哎，哦，在这儿呢。完了，这鱼一点状态也没有啊！要不你再捞回去吧。我。